基督的位格与工作第50讲。上一讲呢，我们讲过两种的经文。第一种呢，是讲这个旧约的赎罪祭。第二种呢，是讲我们的罪归在基督身上，我们的罪孽归在他身上，他就承担。第三种的经文，这种经文呢，用几个词，希腊文是 Perry、Hooper、Anti， 这些呢，就是在讲耶稣基督为罪人，那个为字什么意思？耶稣基督为罪人所做的工作。Perry 这个字就是代替的意思，然后呢 Anti 呢更加是代替。第二第三个 Hooper 跟 Anti 呢，要看上下文，可以是指 on behalf of 代表但是呢也可以是指代替，再来哈，可以指代表，可以指代替，substitution, instead of. 15页，神学家 Deisman 说，有的时候呢，有一些的时刻上呢，就是希腊的时刻啊 ，Hooper 是指 as a representative of， 作为代表人。我们也看到腓利门书第13节是这样子的啊，我本来有意将他留下在我为福音所受的捆锁中替你，就代表你侍候我。还有其他一些的经文呢，应该是指 instead of 代替，罗马书第5章6到8节啊，为人人死，为罪人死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可能可以翻成替我们死，罗马书8章32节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可以翻成替我们死了。加拉太书2章20节，他是为爱我为我舍己，或者替我舍己。希伯来书2章9节，因为受苦受死的苦就得了尊荣尊贵荣耀冠冕，叫他因着神的恩为人或者代替人尝了死味，大概是指 instead of 代替，当然是指代表 in behalf of 也可以。但是下面的三组经文呢，就肯定是指代替了。加拉太书3章13节，在13页哈，3章13节，我们来读来。约翰11章50节，我不想一个人替百姓死，免得通国灭亡，就是你们的益处一个人替百姓死。林后5章15节来，并且他替众人死，是叫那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乃为替他们死而复活的主活。替众人死，替他们死而复活。好，所以这三段经文呢，很明显是代替 instead of。有一位学者 Robertson 说，假如我们呢读这些经文呢，读不到那个代替的这个意思的话，我们就肯定是曲解经文的。We do violence to the text。只要你读不到耶稣替众人死代替这个概念的话，就是曲解经文了。 The preposition anti， 我们现在讲的第三个介词
NT， 明显的是指代替。马太二章二十二节，啊，看这里，亚基老接着他父亲希律，就是替他父亲啊希律做了犹太王。啊，我们来读马太二十章二十八节，来。正如人子来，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并且要舍命做多人的赎价。那做赎价 ransom， 好像就是把奴隶赎出来那个啊，那当然就是做一个代替的赎价。马可十章四十五节，同样的意思。我们来读，提摩太。前书二章六节，来。他舍自己做万人的赎价，到了时候，这事必证明出来。啊，这位 Robinson 应该是 A.T. Robinson 啊，他说不可能有另外一个意思，只有是指代替 ，substitute。所以啊，我们说 vicarious atonement， 代替的赎罪。或者 substitutionary atonement， 代替的赎罪，那这个是宗教改革以来纯正的道理，但是到了自由派神学兴起之后呢， substitutionary atonement 代替赎罪，或者是 vicarious atonement 代替赎罪呢，就变成一个我们基要派的坚持，因为有自由派不坚持嘛。所以呢，你看我们在讲什么罪孽惩罚，当然就是有上帝的律法或者上帝作为法官，所以才会有罪孽惩罚啊。耶稣基督代替我们承担的惩罚，这样子就代替了我们承担罪孽。再来一次啊，基督承担惩罚，因而承担了罪孽，都是代替我们的。再来，我们是罪人，罪人有罪孽，罪孽带来惩罚，罪孽面对是审判了，定罪审判，嗯，然后惩罚。耶稣基督代替我们承担了惩罚，就是死，因此就代替我们承担罪孽或者罪名。简单的说，我们脱离审判。从这个角度来说，我们就不再是罪人，因为基督的义归算给我们，基督的本性没有改变。我们的本性有没有改变呢？有，但是不是从称义这个角度来讲，是要从成圣跟重生来讲。所以上帝因为耶稣基督承担惩罚，因为耶稣基督承担罪孽，所以他就把基督的义归算给我们，称我们为义。这里所讲的一切呢，还不是在讲上帝改变我们的内心，那是另外一个主题，重生与成圣。我们在这里讲的是我们在神面前法律上的地位啊，与此有关，但是不同的是上帝怎么改变我们的内心，那个是重生跟成圣。所以当我们讲到称义成为义的时候，我们都说明是基督的义归给我们，我们的罪孽归给他。他没有罪孽吗？他没有罪名啊，所以他的义啊，下面我们会讲了他的主动的顺服所赚来的义，加上他被动的顺服赚来的义归给我们，都是在讲法律上功劳的问题。我们是没有功劳的，耶稣基督的功劳很伟大，归给我们。Okay， 再来哈，我们是罪人，罪人带来，罪人有罪孽的罪名，因此面对惩罚。基督承担了惩罚，就除去了我们的罪孽，因此神称我们为义，我们成为义人。不是说具体以后永远不犯罪，是基督赚来的义归给我们。那这些都是从法律上讲的。那
我们在神面前的法律上地位呢很重要的。你不要说哎呀只不过法律上的地位而已啦啊我还在犯罪，哎没有。这个上我们在上帝面前法律的地位就是我们是谁。当然另外还有我们心中的具体的状态，那个上帝也处理的，叫做重生跟成圣，但我们还没有讲到那里。好，第一，现在我们来看一些反对代替赎罪的一些的理论。这里有四个反对的理由。第一，有人说这样子的代罪是不符合法律的，是六页第二，无辜者为无辜的人为作恶者受苦也是不对的。第三，这样子父神不公义。第四，没有真正的联合支持代罪。好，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第一个反对的理由说不符合法律。一般来说人都会承认若有人在金钱上欠债的话有人代替他还债不单单是容许的，而且必须被接纳，必须被那个债主接纳，马上呢这个负债者他所有将来就是从那时候开始所有的负债还债的义务呢就取消了。但是犯罪的要承担惩罚的债务呢是那么的个人性，不可以这样转移的那这个是反对者的理论刚才讲那个是反对者的理论。你欠钱还可以，你犯罪欠坐牢等等怎么可以转移？伯克夫的回应，现在我们来看回应。但是另外一个很明显的事乃是除了欠钱这种个案以外，人间的律法也容许也提供代替的一条路的。Armour 写了一本书 Atonement and Law 赎罪与法律，提出三种这种的个案，就是有人可以去代替别人除了欠钱以外。第一就是律法上，对不起，人间法律上所要求的公共服务就是被政府叫去修路啊修桥啦、等等那种。第二是服兵役的代替还有第三，就算有人犯法了一般来说人间不同国家的法律呢也提供一条路的，惩罚是可以有一位代替者来承担。 And in all cases in which the penalty prescribed is such that a substitute may meet it consistently with the obligations he is already under. 所以若有人要承担那个指定的惩罚的话呢，他可以这样做，但是呢他不可能有某一些的所欠的某些的义务债务是与这个冲突的，就是不违反他已经有的债务，就是他没有债务假如他比方说他服兵役或者是甚至服代替别人坐牢，他不能本身就需要坐牢他没有其他的义务他可以这样做这个是 Armour 的说法。很明显的，伯克夫说人间的法律呢也承认代替受刑的这个原则。 Although it may not be easy to cite instances in which innocent persons were permitted to act as substitutes for criminals， 但是若要找出一些无辜的人被法律容许去为有罪的被告者做取代品的话，
不容易找出这种的例子，啊，愿意做代替品，承担惩罚，是不容易找到，但是呢，法律上也会容许的。怎么样去解释这个事实呢？因为 usually impossible to find men who meet all the requirements stated under B above， 也就是因为呢，很难找到这种人呢。在 B 那边我们讲过了，在讲义的第八、第九页，就是那个代替的那个人呐，啊，他代替某某人受刑的话，本身他本身他没有其他的债务，而且他也不会损害别人，啊，然后呢，他做了之后呢，那个有罪的人永远记得感恩，啊，很难找到这种的人的。但是伯克夫说，虽然在人间很难找到这种的取代人，能够满足这些的条件，并不证明耶稣基督不能够满足这些的条件。事实上，他是可以做个蒙悦纳的取代品、取代者，他也的确就是上帝所悦纳的取代者。这个第一个，反对的理由，他们说现在还可以，在法律上呢，怎么可以呢？法律上有的，伯克夫说不是没有的。第二个反对的理由，伯克夫说，是的，按照我们所相信的代罪受刑赎罪论呢，耶稣基督的确是义人为不义的受罪的，彼得前书三章十八节，义者无辜者为作恶者受刑。但是呢，你不能把这个当作是反对代罪赎罪的理由。In the form in which it is often stated, it certainly has a very little force. 一般来说，反对代罪的，用这个理由来讲，就是义者为不义的受罪，一般是缺乏说服力的。不过我的确也传福音的时候也试过一次，老先生啊，他就说我就是不要别人为我代罪，我自己承担，是有这种人的。To say that this doctrine makes the innocent suffer the consequence of the guilt of the wicked is therefore unacceptable. 假如有人说这个代罪的真理就是无辜者代替作恶者承担罪孽带来的后果，假如有人说这个是不能接纳的，就等于什么呢？就等于反对上帝如何，就因为圣洁的上帝如何治理这个世界， moral government of God， 就反对上帝治理世界的原则。伯克夫反对那些反对者，In actual life, the innocent often suffer as a result of transgression of others. 在事实上呢，很多无辜者确实是因为别人的犯罪而受苦的。Moreover, in this form, the objection would hold against all the so-called theories of atonement. 假如你这样反对的话呢，所有的赎罪论的理论都反对咯。For they all represent the sufferings of Christ as being in some sense the result of the sins of mankind. 因为不论你用什么理论，对的错的，耶稣基督的受苦都是人犯罪的后果 result。 那你假如说无辜者为作恶者受苦是不可接受的话，那所有的理论都是在讲，就算错的理论，自由派的理论也是在讲，因为人类犯罪，结果呢有耶稣基督来赎罪。 Sometimes it is said that a moral agent cannot become reasonably responsible for any sin except by doing it personally. 那有的时候呢，有人说呢，一个有道德选择的、有道德责任的人呢，怎么样为罪负责呢？就是自己承担咯。
But this is contradicted by the facts of life. 但是事实不是这样子啊。比方说，有人 A 雇用 B 去犯法杀人，那 A 还是要负责的，当然 B 也要负责 ，A 也要负责。好，所以这里呢，伯克夫说，你不能说义者为不义者受刑是不能接受的，这个完全是不合理的，反对的理由。第三种反对的理由，父神不公义。伯克夫说呢，好像很多这种反对理由呢，基本上背后都是讲 同样的一件事。不过这个第三个反对的理由就很像第刚才讲的第二，不过呢比较用法律的方式来讲。那这个反对理由是什么呢？他说 The doctrine of vicarious atonement involves an injustice。 他说代罪的赎罪论呢，就意味着父上帝不公义，因为他只不过把他的儿子献上，就是为人类的罪把儿子献上，这是不公义的。在中世纪大概最后一千年左右， Abelard 就已经提过这个反对的理由。但是这个反对的理由呢，忘记了几件很重要的事，说父神不公义。第一，不是父神计划救赎计划的，是三一真神一起计划的。三位圣父、圣子、圣灵严肃的同意立约等，而在这个计划里，圣子是自愿的来承担罪所带来的惩罚，满足上帝律法的要求的。所以不能说不公义，是他们同意的，是圣子自愿的。不但如此，基督赎罪的大功对基督身为中保也带来莫大的好处跟荣耀。对基督来说，他的赎罪就带来无数的后裔，爱中的敬拜，荣耀的国度。最后伯克夫说，你这种反对的理由呢，It returns with vengeance on the head. 我现在用你的理由来反驳你的理由啊，因为你们好像 Abelard 一样不承认基督的赎罪是客观的，就是为上帝做的。They all agreed that the Father sent the Son to the world for bitter suffering and shameful death, which for beneficial was yet unnecessary. This would have been cruel indeed.只要你说圣父差遣圣子来到世界上接受这么痛苦的苦难，这么羞耻的死，是有帮助，就是对人类有帮助，但是不需要的话，那岂不是非常的残酷吗？这个才算是不公义。好，第四，没有真正的联合的。我们下一堂呢就把这个第四个讲完，之后呢我们就会进入到 active obedience， 基督主动的积极的顺服， and passive obedience， 基督被动的或者是主动被动消极那方面的顺服。被动消极就是指他的死，主动是指他的无罪的完全顺服，完全遵守律法的一生。那我们讲下去，你会发觉这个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因为有些的，比方说阿米念主义者等等呢，是不承认基督主动的积极的顺服的。